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俊哥。今天呢，我休息，然后就是想把我们家那个冰箱给它清理一下，因为已经有1年多没有清洗，里面那个冰层超厚的。然后，好像明天我家里会寄一些吃的吧，有粽子呀什么的。所以说，现在要把那个，特别是解冻的里面嘛，好多冰要给它清洗掉。给它融化一下，把里面东西拿出来，放一个泡沫箱装着吧。这个天气温度比较高，就一下午应该是可以融化，到洗一下。行吧，那我们就准备开动啦。就是这个冰箱好久没有洗了，你看这里面这个冰啊，多厚，都厚成这个样子。我给它洗一下，给它融化一下，然后再擦一下。里面东西也比较多，下面还好，除了上面这个泡沫箱已经准备好，把东西放里面，它应该可以起到一个暂时的保温吧，就是不会至于里面的那些东西那么快融化吧，因为还有一个小冰袋。现在就把这些东西拿出来了。东西还蛮多的。我这里还准备了一个冰袋，然后在去年的一些冰棒没吃完，没事放这里吧，就把这些满满的一箱给它关起来，希望能坚持到晚上。然后等这个冰箱给它融化，然后再擦一下吧。你看里面的冰好夸张，1年多没清洗的冰箱，这里面的积冰是有多少啊？看起来就好严重，夸张。难怪现在都放不下什么东西了。开关也给它关了吧。然后就把这些全部打开，让它温度下降。现在已经有半个小时了，你看冰融化的差不多，这下面就全是水。这两边的冰已经融化的差不多了，这个上面还在滴水呢。已经快了，再半个小时就融化的差不多了。刚刚把冰箱里面剩余的一些冰块都拿了出来，好多，好厚的冰。现在把里面这些积水都给它清理掉吧，应该都全是水，好多水，把水都洗干净，拿出去，然后再给它擦一下。我才刚刚擦了10来分钟，你看，人见识什么叫汗如雨下。我这衣服你看，唉，这个夏天做家务真的是很需要勇气啊。里面擦的也已经差不多了，等它晾干一下吧，然后我去把其他的一些东西收拾好，再给它晾个把小时，晾干了就放进去。这就是清理过后的样子，你看多干净，是不是很干净？这边干干净净的，整整亮亮的，你看这上面小灰尘都没有了。所以我大多数的时候都会选择沉默，付出的一切难免最后都会化为落枕，就算整个世界控制，就剩我独自一人，感觉到肩上重了，心里又再次痛了，把委屈早点说好，索性忘掉那些过程。一个人漫无目的，迷失在晚风里，我知道后会无期，但也不能逃避，迷惘的日子里，感谢能遇见你。经历多少荆棘，也许该为我的选择清晰。活着到底为了什么？东西忙碌，可能未来很想到老，也不是我的新的账。
的泪总涌上，我他妈追梦了，快去上班，混到头来不过为了一个名称。你喜欢的东西中许多人生，他们谁也不能手指能得到的，你却要付出百倍努力，还要赌上你的人生。谁达到自己梦中也不敢还手吧。好啦，经过1下午的艰苦奋战，终于搞完了。你看东西都已经放进去了，哎，不容易啊，难得搞一次卫生。现在搞干净，看起来舒服多了。行吧，那今天就先这样吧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